爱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观看普惠中医，我是子墨。今天呢，给大家分享一个用张仲景的2个经典汤剂调理好了12年慢性支气管炎的人。中医不利病名主要是以全身症状来看，它的症状呢表现有咳嗽痰多，咳的痰比较清晰，活动大的时候会加重，嘴巴腻但是不想喝水，胸闷，呼吸短促，大便溏泻，它的舌质整体颜色淡，舌苔白腻。这里首先可以从它这个咳嗽活动就加重，呼吸短促辨证为气虚，再根据它咳的这个痰多、清晰、胸闷、舌苔白腻，辨证出它体内有痰湿，以此辨证出肺虚痰湿症，应当补益肺气，再胜利痰湿。用了2个常用的方剂，森林白术散与小半夏汤合成一个方，组成有红参、白术、山药、莲子、薏仁、砂仁、桔梗、白扁豆、白茯苓、生半夏、生姜、炙甘草，总共呢12味，水煎服，服用了1周，这个咳嗽就减轻了。用量组成呢不是固定的，可以根据症状进行加减。森林白术散呢有补益肺气、胜利痰湿的功效，并且还能够健脾，杜绝生痰之源再生痰。小半夏汤呢有温化痰湿、降逆止咳的功效，增强化痰湿的作用。今天呢我就讲到这里了，有健康问题的朋友可以留言或者是私信，顺便转发收藏一下，感谢大家的关注。